买的午饭我们吃完了，看看朵朵在这干什么吧。哎，别拿这个弄，朵朵脑子也坏了，感冒感的。她把冬天的鞋翻出来，让姐姐给她穿上。朵朵，朵朵，你的脑子烧坏了吗？啊，脑子烧坏了？哎呀，让这小孩愁着了。等会儿睡觉起来，我们还是要去医院看一下。你看你那个样儿，你热不热？你告诉姐姐。啊，杨朵，杨朵，这是苹果吗？哎，这什么？哎，这怎么个馒头？谁给你们带的馒头？这馒头放这里边也不行啊，别坏了呀！铁子们，我们现在这边农忙啊，农忙的时候不是就是收那个花生、玉米，这个花生就是我们自己就煮吃。大花生，朵朵爷爷家今年的花生长得特别好。小朵戴着她漂亮的恐龙帽子，我们上医院来化验血，好不好，朵朵？看看人家医生让不让你化验血哈？还那样，还那样，不好意思了。感冒咳嗽的严重，又呕又吐，一村的。你过来看看你，人家这个爷爷，你叫爷爷。不好意思，往上看。啊。几岁了？你说20个月。你看，好像你知道一样，还伸手，真搞笑。叫爷爷抱一下吧，不让，喜欢你，朵朵，朵朵，叫抱一下，不抱你走，就抱一抱。不好意思，你怕不怕打针？朵朵，怕不怕？看着人家小哥哥在这检查，你怕不怕？挺淡定，还行。哥哥对哥哥。他要看人家，他那个样还要看人家，他还不好意思。让你量个体温，你哭什么？量体温怕什么？他现在是不烧了。还要走，还没等检查要走，刚才还直打我了，直打我的腿，说走，往哪走？又打他妈了。杨朵啊，杨朵呀，要查血了，杨朵啊。他还不知道是干什么。伸开手指头，你看他知道啊，对，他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以前打针是打屁股。没事。哎呀，没事。拿手捂着在那儿，你看给孩子疼的，哎，疼的呀。哎，好了。哎呀，爱吃这个呀。这个都是宝宝吃的，这些里边什么都不含呢。这个也不甜，没有什么甜味儿那种。吃的很好，一去店里就给我要这个。好吃吗？朵朵，好吃吗？他感冒了就不爱吃什么东西。好，姐姐再帮你倒哈。来，姐姐帮你倒。哎，好，吃完了再给哈。哎呀，真好。你吃吧，姐姐不吃，朵朵吃吧。哼。啊，姐姐不舍得吃，给朵朵吃吧。这小孩一点不小气，他吃什么都分给你吃。啊，掉了，来。好了。下午我带朵朵去抽血化验了，来，姐姐看你的手捅的哪一个？哎，我让你们看看，给我妹妹捅的哭的呀，就这个手指，就这个，你看，都捅的都发紫了，这个哭的呀，哭的是不是啊？
那个铁粉都让我们去验血，我们验血了，验完血以后验血，我们说验血哈，验完血以后跟那个，就是那个爷爷给他把脉那个把的都一样哈，人家说就是病毒性感冒，别的毛病没有，他就是一直呕吐，就是因为他咳嗽引起的，人家把脉那个爷爷也是这么说的，所以你们放心行了，没大问题。今天的状态好多了。嗯，哎，朵朵漂亮啊！哎呀，晃晃扇子，把扇子啊，对，晃晃。哎，这聪明，哎，这聪明。银行啊，那是卡，不是钱，好多卡。银行对，银行的卡。银行的卡。嗯。杨朵，你的还是你的老公的？老公的在他的那个身上，这个是我的。嗯。朵朵，怎么了？碰手了？哎，姐姐给吹吹来，快让妈妈吹吹吧。我让你们看看我妹妹多精哈！我们一拿药，她就捂着嘴，捂嘴。刚才在那儿捂着嘴呀，俩手捂着，吃药，吃药，朵朵吃药。